Hello，嗨。今天 Matt 学中文，继续学习千字文。我们学到第几个字啦？数一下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日月盈仄，辰宿列张，寒来暑往。第几个字？第20个。对，我们今天要学第20个字，寒来暑往的往。那我们来看这个"往"字，有幅好玩的画，这个画是什么意思呢？一个脚丫子和一个网，那是什么字儿的？来，脚丫子网。而且脚丫子往哪儿走啊？你打算我知道这个网是什么意思什了，么？就是去网就是走走走网，所以有一个什么？所以才会有一个加号。有一个脚丫子，对吗？对了，Matt 猜的很有道理。我们来看看最早甲骨文的这个"往"是什么意思呢？上边是一个脚，其实上面它是一个"趾"字，就是脚趾的"趾"。原来的脚趾的"趾"跟止步的"止"是一样的，上面是一个"趾"，下边呢是一个大，也是一个人。这个大人，什么叫大人呢？知道什么意思吗？什么呀？就是王啊，就是部落的王，部落的领袖。所以呢，过去人的脚要朝这个部落的大王要怎么样呢？要跟他敬礼，跟他朝拜。你能把你的后脑勺对着部落的大王吗？那就会把你怎么样？对了，所以呢，你人脚朝向的方向要朝向大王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最早"往"字的由来。上面是一个"趾"，底下是个大人，是个王。对。所以它慢慢呢变到金文里头，我们就看得会非常清楚了。在金文里头，上边呢就是一个游人止步的"止"，看见没有？下边呢就是一个大王的"王"，看到了吗？对，你要是脚趾要冲向大王才行，否则你就。就这样，这就是"往"字最早的由来，对吗？但在金文里头呢，又加了一个双人旁，对不对？双人旁就说明这是一个人的动作，而不是动物的动作，知道吗？人的这个脚趾要朝向大王，所以是"往"这个方向，明白了吗？然后再篆书，就把这个上面这个"趾"字稍微简化了一下，对吗？然后到了隶书，就简化成上面的"趾"变成了一点。我们来看，就跟现在的"往"字都很像了，是吗？上面变成一个点儿，下面是个"王"，左边是个什么？左边是一个什么呀？这个东西我看不出来。哦，这是一个双人旁。对了，左边是一个双人旁。好，那我们来看"往"字它到底有几个意思？好，我们来看"往"的第一意思是什么？Depart for, 还有呢，head for，start head for, for，start for, 什么意思？start for 就是起点，给，不是给，就是向，知道吗？就是你朝某处去，或者向某个地儿出发，对不对？就 depart for 就是离开某个地方，那个地儿出发，对不对？然后 head for 是什么意思？最开始。是你的头，head 不是你的头吗？哦，就是你头朝向哪边，就是对着哪边，head for，right？这就是它的本意，就是你朝某处去，或者向着某个地方去。OK，好，那能不能组个词呢？往南，那往南，那还有往北，对吗？还有往西，还有往哎呀，你组了这么多词，前往，对不对？东，前往某个方向，然后去往也是一个意思，往返是什么意思？往返就是去了，回来了。对，去了又回来，往返。还有，你往哪儿去？上着课呢，你往哪儿去？刚才，你刚才去哪儿了？乱飞了一通，又回不来了，是，对我跟吧？你说我是怎么去，我是到那儿，然后呢拿上 iPad，让上头让我去，我让我其实爱去我妈屋，我去一下我屋，然后我又去我妈屋，然后我又左转，然后呢我又右，然后我又左转，然后右转，然后上厕所了。这就是你刚才去往的方向是吧？你 depart 了这个房间，去了这么多地儿，这就是往。OK，好，我们来看"往"字的第二个意思是什么呢？
The past. The past. 就是已经过去了。对了，从前的过去了的事儿是吧？嗯。比如说往事，还有往日。往日是什么意思？往日就原来的日子，就过去的日子，就以前的事儿，对不对？嗯。还有说既往不咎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是一个成语。是一个成语，就是说你以前做的事儿，既然已经在以前做的，我们现在就不追究你的责任了，就不查你了，不说你了。嗯。所以说昨天你碎了一个杯子，我们算了，既往不咎了，就过去了。OK。嗯。明白了吗？既往不咎，就说过去的事儿，对不对？嗯。来，接下来看往字它有几画，我来数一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画。对了，八画。部首呢，点儿字头。没有点儿字头。那你猜它部首是王字旁。王字旁，对吗？嗯。我刚才说了半天双人旁、双立人、双人旁，怎么还又来个王字旁呢？那这是一个王字啊。对呀，但是它的部首是这边的双立人，一定记住，这是一个非常常见的部首，对不对？嗯。还有行是什么？双立人，对吗？对。啊，好，我们接着来看啊，它的结构呢？左右结构。对，这个太简单了，它是左右结构的。哎，我们来看它的笔顺。其实刚才 Matt 已经把它笔顺写得非常对了，是吗？嗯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笔顺啊，记住，双立人是两个撇加一竖，然后点儿，然后下面是个王，对吗？嗯，王座会写。这个字是不是很简单？嗯。然后那个记住了啊，这个主字要稍微靠中间一点，主字占三分之二，双立人占三分之一，这样写的好看，好吗？嗯。而且这个双立人跟主字不能离得太远。OK。嗯。好，下面我们在天格上好好写一个网字。写的都对，就是不好看。为什么呢？出格了，对吗？嗯。而且这个王呢写的太松散了，让它稍微紧凑一点，点也不用这么高，好吗？嗯。那我们接下来这个字不难，我们在填格本上好好把它写，多写几遍，好吗？嗯。好，那我们学完了寒来暑往四个字了，对吗？嗯。那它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好，那 Matt 你来跟我说一下寒来暑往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寒冷的天来了，热的天离开了。哦，是这样哈。嗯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哎，刚才 Matt 说的非常对，实际上它字面的意思就是这样，寒冷的冬天来啦，炎热的夏天就走了，对吗？炎热的夏天来了呢，寒冷的冬天又走了，所以这个叫什么？循环。对了，循环。冬夏循环，就像我们一年四季它是不停的在交替，对吗？冷热冷热不停的交替，这就是说我们的日子，我们的生活，我们的生活的这个世界它就是这样的话，永远是春夏秋冬在变换。 OK。 嗯。就像我们刚才学之前学千字文，从天地玄黄到宇宙是吧，然后到日月到星辰，然后又开始说我们的季节了，对吗？嗯。现在说我们的季节是寒来暑往，冬夏循环，冷热不停的交替。说完季节又该说什么了？嗯，又应该说食物。对了，食物。具体是什么食物呢？我们下节课接着学千字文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，下课。Love it.